作者 L 周佐罗，来源 L 周佐罗 ID 3-520。 你是否有过创业的念头？如果从来没有过，你还挺特别的呢。腾讯企鹅智库曾对20多个省市的5万多网民做过一项创业意向调查，结果显示从来没想过创业的人只有 3%， 40% 的人经常有创业冲动，或者经常在琢磨这件事，30% 的人偶尔会想一下，19%的人已经在创业的路上。不过这篇文章我要给那些想创业的年轻人泼泼冷水，反正那些真正的创业者从来不怕泼冷水，打工没出路，创业才可能获得成功，老板太傻逼，我还不如自己去创业，上班赚太少，财富自由只能去创业，上班不自由，自己创业自己说了算。这几句话不知道带偏了多少年轻人。数据显示，近五年来大学生创业人数近乎翻了一番，创业率已达到 3%， 超过发达国家 1.6% 水平近一倍。然后呢？创业简单，活下来难，大学生创业失败率高达 95%。 当然创业的残酷不仅仅针对大学生，北京中关村最热闹的时候，一天诞生10家公司，但来得快，死得早，平均寿命不足3年。创业者第一次创业的失败率为 90%， 第二次创业者失败率仍在 80% 以上。说几句你不爱听的话，打工都打不好，创业你也是炮灰，找不到好工作就去创业，你是认真的？你当创业比工作简单吗？嫌打工赚钱太少去创业，你听说过公司收入200万，事后到手2.14万吗？光想着创业当 CEO 迎娶白富美走上人生巅峰，你没看朋友圈里刷屏的极路由创始人创业6年欠款6000万吗？创业并不美好，九死一生是创业常态，创业3年套现15亿，抛弃你的神话故事10年能有几余？创业维艰，更多的是周而复始的失败。除去创业本身的低成功率，还有很多人本身就是根本不适合创业的。01抗压能力差的人，没事别想不开去创业，说上班压力大，那是因为你还没创过业。上班的压力是什么？工作量大的压力，任务太难的压力，学新东西的压力，处理上下级关系的压力，赚钱的压力，升职的压力。创业的压力是什么？创业选错路的压力，资金链断裂的压力，招不到人的压力，产品失败的压力，发不出工资的压力，公司倒闭的压力。创业过程中要承受的压力和恐惧远超你的想象，它会让大部分抗压能力正常的人都崩溃。一定是抗压能力远高于常人的人才适合创业，你抗压能力正常，甚至你天生心理承受能力不足，那你别想不开去创业。2018年8月1日两条创业圈的消息刷屏，一个是林家便利店，他的唯一出资方善林金融的 P2P 业务爆雷，把人头案自首，最终导致林家便利店资金链断裂，一夜之间168家店全部关停。另一个刷屏的是极路由创始人毛楚云的公开信，毛楚云创业6年，去年年底刚经历过生死，每月持续亏损数百万，两家银行分别抽贷和被提前还款共千万，供应商每日电话催还欠款上千万，资金链随时断裂。随后王楚云把个人房产通过2次抵押给高利贷，借来近千万周转资金，同时以个人名义做担保，借来2000多万资金，最后把公司从死亡边缘拽回来，并在2018年上半年实现创业以来的首度半年盈亏平衡。万万没想到，好景刚来，残酷的现实又给他当头一棒。由于国内 P2P 市场洗牌，一个月几千家 P2P 公司出问题，极路由的合作方 A 财富出问题，公司经营又陷入绝境，核心销售渠道被封，供应商催款，银行贷款到期，快链合作方暂停合作，最终导致公司现金流断裂，
创始人背负几千万债务。创业者不仅每天面对巨大压力，而且还无处诉说。有一次跟一个内容同行吃饭，他们说老板经常下了班，一个人躲在办公室玩吃鸡，有时候周末专门跑到公司一个人打游戏。我听到的不是悠闲，是一个老板无法与人诉说的压力。一个老板每天一进公司就有一堆人需要他鼓励，可谁来鼓励他呢？只能自己鼓励自己。他甚至不能展示自己的压力，不能表现自己的沮丧，甚至害怕和恐惧。一个老板应该是永远自信和充满勇气的，可现实是一个老板是每天都在自我怀疑、自我否定，每天都觉得自己公司快倒闭了。员工面对的压力是苦累，老板面临的压力是生死。02怕苦怕累怕麻烦的人，没事别想不开去创业。很多年轻人都感觉上班如上坟，上班很痛苦。比上班更痛苦的是天天上班，比天天上班更痛苦的是天天加班。上班再苦再累，其程度也是远不及创业的。上班族周一到周五都还有个奔头，那就是周六日，一年还有大大小小的假期。创业者早就死了这条心了，员工最狠也就是 996, 也是每天早上9点在晚上9点，每周六天，老板是 24x7, 一天24小时随时待命，每天工作到凌晨，一周7天，一年365天的操心。总之，创业者没有休息日，只要你还活着，就得时刻操心。现实是，大多数人对一些累的、麻烦的、不耐烦的事情，都有个普遍能接受的程度，超过这个度，就受不了。但创业本就是一件特别苦、特别累、特别麻烦的事情，如果你吃苦受累的能力一般，甚至你格外怕苦怕累怕麻烦，上班工作都经常不能按时交差，总是拖延症上身，那你千万别想不开去创业。这里多说一点怕麻烦，你做一个员工基本上掌握一个核心技能，待在一个固定岗位，完成工作中的特定一环就好了，再麻烦也不过如此。如果你创业做老板了，你当然还是不用样样精通，但是你还必须得样样都懂一点，因为你样样都要操心。所以怕麻烦也就是心力不足的人，千万别想不开去创业，否则注定是一场折磨。03觉得打工受委屈的人，没事别想不开去创业。如果你是觉得打工受委屈太多而想去创业，我劝你早点死了这条心。你没听马云说吗？企业家的内心都是被委屈撑大的。一个人做老板要承受的委屈，要比他打工时承受的委屈多无数倍。做员工时你基本上就是受老板和直属领导的委屈，创业做老板后，谁都能给你委屈，员工的不理解让你委屈，合伙人的不配合让你委屈，媒体的负面报道让你委屈，消费者能给你委屈，合作伙伴能给你委屈，竞争对手能给你委屈，甚至 VF 部分也会不断的给你委屈。基本上一个人能承受多大的委屈都是性格决定的，你打工承受不了委屈，你创业一样也受不了委屈，而创业后你要承受的委屈只会更多、更大、更严重、更恶心。另外，其实很多人所谓的委屈其实是矫情、无知、心里没数。比如有人委屈是觉得老板压榨自己，给自己的工资太低。抱歉，你自己值多少钱自己没点数吗？我见过有些人脑袋一热去跟老板提离职，本想着老板加薪挽留，没想到老板说了个行，然后灰头土脸走了，找个薪水不打折的工作都难，并不是人人都能跳一跳翻一翻。再比如有人委屈是觉得自己在公司不受领导同事喜欢，抱歉，大家都很忙，没人花心思去针对你，再说你也没那么重要吧，所以公司里关系处理不好的，少怨别人，多问自己。工作需要你处理的关系已经很简单了，
基本上就是同事间的平级关系和上下级关系。创业需要你处理的关系就复杂多了。你和各层级员工的关系，你和合伙人的关系，你和投资人的关系，你和合作伙伴的关系，你和媒体的关系，你和 ZF 的关系，上班都处理不好关系，创业后你就飞了。所以觉得打工受委屈的人别想不开去创业，这不是个好的创业理由，甚至你因此而创业只会得到更糟糕的结果。04想追求更多自由的人，没事别想不开去创业。很多人觉得打工太不自由了，工作不自由，时间不自由，甚至做自己都不自由，觉得创业后就自由了，什么都是老子说了算，时间大把大把的都可以自由安排，不想做什么就不做什么。创业成功实现财务自由的概率可能不到1%，但这已经是创业最大概率能实现的自由，除此之外都会变得更不自由。做员工，你的工作是领导给你安排，创业做老板后，你的工作是助理帮你安排，可能一周甚至一个月后你要见谁做啥开啥会都预先安排的。做员工，你上班之外的时间都是自由的，创业做老板后，你的时间基本都不属于你，它属于员工、合伙人、生意伙伴等等一堆人等着瓜分你的时间，而且大部分时间的安排你都改不了。做员工，你工作范围之外的事情都是自由的，创业做老板后，没有什么工作范围之外，你的形象就是公司的形象，你的个人品牌直接影响产品的品牌，你的一举一动都可能对公司产生负面影响，你在什么场合说什么话都不是自由的，甚至你的社交媒体账号都要专人来帮你打理。为了公司发展，你不得不说不想说的话，做原本内心抗拒的事情，和讨厌的人称兄道弟喝酒聊天。总之创业后你就不是你了，你是公司的，你是大家，同人这一生都不可避免的要做很多不想做但不得不做的事。创业总是会经历更多，如果你内心特别在意这个，就别想不开去创业了。05做事没长性没耐性的人，没事别想不开去创业。很多人坚持单身很多年，维持贫穷很多年，保持熬夜很多年，只要是不用费力就坚持的，他都有耐性。但只要是需要一直努力付出才能坚持的事，他永远都没有长性。这种人绝对不适合创业。一定要明确，几乎所有的创业都是万里长征。不要只盯着那几个3-5年上市的明星企业特例做判断。绝大多数企业，包括很顺利和很牛的超级大企业，走过来的历程也都是万里长征。除了几个别的幸运儿之外，总的来看，创业是一个不断试错的过程，不断发现哪条路走不通，最终找到一条走得通的路，你就成功了。我们之所以好像经常看到成功的公司，比如说上市公司或者是500强，那是因为只有这些成功的公司才会被媒体报道，才会被别人传颂，而大量不成功的公司早已经悄无声息，你听都没有听过，更不可能看到过。孙陶然有个观点，很多创业者在经历了3年、4年的创业还没有见到曙光，就会觉得非常沮丧，觉得为什么我已经3年了、4年了还在这里苦苦挣扎呢。其实如果对企业的生命周期有了解的话，这是很正常的。一次成功的创业至少需要10年， BAT 中的每一家从创立到最后 IPO 都超过了10年。罗永浩讲创业时说过，无论你选择做什么项目的创业，一定从第一天就要明白它是一个万里长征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做事情没有长性，比如说一个事情一辈子做任何事情都是1-2年的热情就过去的人，是不适合创业的。06对和家人相处时常很在意的人，没事别想不开去创业。有个正在创业的男友是一种怎样的体验？就是上辈子杀人作孽，这辈子男友创业，创业寡妇，
这个词，你不跟创业的人过日子，你大概不会明白。知乎网友 @ 白流苏作为创业者家属分享过五点。一，首先他很忙，那怕你被放在他名单的第二位，第一位当然是工作。和别的妹子相比，你也只是有半个男朋友。有一次好不容易出来约会，到了地方发现他弟老板要跟我们同桌坐，然后我就坐在边上玩手机听他们谈生意。二，其次他很忙，没时间折磨你的小心思，安抚你的小情绪。别的妹子做是爱男朋友的表现，你做就是不理解他，不够成熟，帮大了说是后方不稳。三，再者他很忙，哪怕你本是十指不沾阳春水的小公举，你也要照顾他的饮食起居。四，然后他很忙，除了工作就是工作，我半夜失眠就是玩手机刷知乎，他永远都在那做 PPT 做 PPT 做 PPT。五，还有他很忙，忙了一天后晚上像狗一样躺在沙发上不说话时，坐在电脑前唉声叹气时，你会心疼，会无奈，会不知所措，甚至会讨厌自己，因为你不知道怎么去分担。比单身狗更悲催的是做创业者的另一半。当然你如果创业之前没有恋爱，那创业后起码是前几年你也基本不会去恋爱，创业和爱都需要时间。2016年10月5日，移动医疗企业春雨医生创始人张瑞因突发心肌梗塞在北京去世。在张瑞先生的头七之日，妻子王小宝深意推文一个人和他的爱，文中几句话让人落泪。我怎么会被你这样一个流氓讨回家做老婆呢？你是个浪子啊，你一生放荡不羁，爱自由，从报纸到网站再到移动互联网，玩得精彩，玩得酣畅，癫狂了风云，也揉碎了女人心。每一次哭花了妆，我都问自己，还可以吗？还要继续吗？还不能离开他吗？还能再用力更爱他一点吗？我嫁给你的时候，你无车无房，没有存款，现在你走了，你还是没给我买过车买过房，你也没有保险，没有理财，我们甚至没有时间和精力要一个孩子。我曾对你说，如果我们今生没有孩子，我就把你当我的儿子，你就把我当你的女儿。可好，你想了想，咧嘴笑了，点头道，这样的人生听上去也很幸福。关于创业最大的一个谎言，就是所谓的平衡好家庭和事业，这件事在理论上绝无可能。一旦启动创业，几乎全是工作了，家庭是很难兼顾的。有些人很重视自己一天、一个星期、一个月能跟家人共处的时间有多少。如果你对跟家人相处这个时间量很在意的话，千万别想不开去创业。总之，抗压能力差的人，怕苦怕累怕麻烦的人，觉得打工受委屈的人，想追求更多自由的人，做事没长性没耐性的人，对和家人相处时常很在意的人，如果你上面这六种人，没事别想不开去创业。最后，如果看完这篇文章你还想创业，你是勇士，那就去吧，爱一个人都有风险，何况创业。 Reference 一，罗永浩的创业课 by 罗永浩，来源 at 得到，二，一次成功的创业至少需要十年 by 孙陶然，来源 at 三宝空间，三，一个人和他的爱 by 王小宝，来源千寻西班牙餐厅，四，知乎网友 at 白流苏，本文 at 周佐罗，作者周佐罗，前创业邦杂志新媒体运营经理，插座十月副总裁，首席新媒体讲师，一年写100篇干货，服务50万互联网人，汲取向上的力量，逃逸平庸的重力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